日前，蔡少芬更新社交动态，分享自己双马尾造型的照片，并且发文祝大家做个好梦。照片里的她身穿黑色长袖卡通图案 T 恤及黑色紧身裤，脚穿白色板鞋，扎着两根丁马尾，整体打扮超减龄。推开手臂坐在庭院里的沙发上，俨然一副大佬坐姿，相当惬意。蔡少芬全身出镜，张进镜头里的她身穿紧身裤，完美秀出细直美腿，身材纤瘦仍如少女，时而与树叶互动，时而低头散步，又或是伫立眺望，每一张都颇具敬意。头脏双马尾的蔡少芬丝毫不惧大特写镜头，直接素颜出镜的她怼脸拍照相当自信，满脸胶原蛋白，不见一丝细纹，皮肤白皙透亮，状态真是太好了。鱼蛋小朋友独自在金黄色的银杏树下漫步，他身穿白色长裤和黑色羽绒服，小小的背影可爱极了。蔡少芬与张晋结婚13年，依然恩爱如初。鱼蛋与两个姐姐生活在这样一个有爱的家庭，实在是太幸福了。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